哎，莎姐姐，你这吃的啥？啥没有啊？小气鬼，小馋鬼。蓝色妹哥哥，天气好热，给我拿包冰袋。冰袋就这一包了，你不嫌弃的话，拿去吧。哎呀，不干不净，喝了没病。哎，再送根辣条吃哈，走了。那行吧。丫丫，你的旺仔牛奶能给我喝一口吗？两块一瓶，你喝得起吗？啊，那算了。穷鬼一个。啊！大聪明，给我拿包冰袋。小豆来了，等着哈。给小豆。大聪明多少钱啊？小豆一毛钱。哎呀，还是这个便宜。